真狡猾，竟然藏在林墨身后。妈的，好痛，动不了了。都结束了，你已经没有用处，可以去死了。别开心的太早，林正彦还在下面，说不定已经被炸死了。你说什么？还不赶快去救你的小情人！切，混蛋！林正彦，你……慧姐，你终于出现了，母亲。我还以为要再等3个月，他们才会让你出来，没想到这么快。看来我没有死这件事，对你来说一点都不惊讶呢。宋康玉告诉我，有人替我签了实验同意书的时候，我就想到了监护人。除了您，还会有谁？哼，以父亲的善良，他做不出这种事。原来是这样，真不幸。我怀胎10月生下的孩子，却只信任他的父亲。不过，你想亲近你的父亲也正常，毕竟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也曾幻想着靠那一半普通人的基因可以过上正常的生活。可你见过伪装在羊群里的狮子吗？没人见过，因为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捕食者永远无法成为家畜，杀戮才是他们的天性，而你和我都注定了只能是捕猎者。母亲知道狗是怎么来的吗？什么狗？你做了这么多事，就是为了把自己变成普通人的一条狗吗？你以为你身体里流着谁的血？住手！别碰我，废物！慧姐，你还活着，这么多年为什么不来找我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林墨说的同意书又是怎么回事？哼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白痴。徐秋，不要让他浪费我的时间。是。不要动，我也不想对你动手。你早就知道他没有死，你从头到尾都在骗我。为什么？你们到底要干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们每个人都在骗我。连个孩子都能把你玩弄于股掌之间，林周燕，你真令人羞耻。我已经没有耐心和你们玩过家家的游戏。3个月之后就要总统大选，议员们要在大选之前回收所有 IS 实验的样品，把你带走的那些人的资料都交给妈妈，不然这里的人都不能活着走出去。我很想配合，可是资料已经被父亲炸毁了。即便是我，想要再联系上他们也很难，毕竟他们每一个人都是擅长隐藏自己的精神变态。哼，乖孩子，你总是忘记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我是你的母亲，我是在帮你。你现在所做的无谓挣扎，都是我曾经走过的路。杀光 IS 计划的策划者，不能让你重获自由。只要基因档案被官方公布，我们就会变成民众眼里的罪人。即便没有犯罪，他们也会想尽办法激怒你，让你犯罪，然后找个理由杀掉你。多么悲哀！作为异类，我们都有个规整的人生，比普通人更想融入这个世界，世人却容不下你。IS 实验成功之后，精神变态者会成为合法的战士，制度就会成为我们的保护伞。国家是不会保护犯罪者的，母亲难道指望那些议员帮你擦干净沾满鲜血的双手吗？他们跪在财阀的脚下，连自己的命都掌控不了。哼，那我们就等着看结果如何吧。我不在乎结果，我只要拥有选择如何生存的权利。啊，你受你父亲的影响太多了，这不是什么好事。你从小过得太舒适，还不知道失去的滋味。就从这个房间里的人开始吧。
这就是那个救了你的孩子。看到他，我就想起第一次见到你父亲的时候，都一样的漂亮、善良、容易控制。哼，他妈妈死去的记忆已经快要被时间消磨殆尽了吧？记忆是最折磨人的东西，特别是对那些怀揣着负罪感存活的人，给他植入一段错误的记忆，恐怕比折磨肉体更令人痛苦。放松，或是自杀，你想看哪一种结果？我劝你不要碰他。徐秋，记得我问过你的事吗？说得轻巧。那武联会和我父亲之间，你怎么选？是时候做出选择了。在我父亲面前亲口告诉他，你到底选择哪一边。你没必要在这么多人面前让你父亲难堪。话不说得清楚一点，我怕他又会傻傻地对错误的人产生期待。这一点，恐怕母亲最清楚不过了。哼，小秋是个听话孩子，他想要什么玩具我都可以给他。林周燕也不过是其中之一而已。别再用无关紧要的话题拖延时间了。想要救这孩子，就赶紧把试验品的资料交出来。母亲不好奇吗？到底爱情会影响一个人到什么程度？爱情？你还真是不死心。我们的大脑根本不会产生爱情这种东西。徐秋，告诉他，林周燕对你来说算什么？那我呢？你又是怎么看待我的？你是我妻子的侄子。这就对了，一个被侄子玩过的老男人，自己都没有廉耻，难不成想让我负责？啊，站在鞋底的你丢掉就好了，你说对不对，小姑父？